今天说一个有争议的话题，家庭农场到底能不能成为我们农业的未来？有人说搞家庭农场是把农民逼上绝路，也有人说这是趋势。你们站哪一边？支持的人说家庭农场能提高效率，增加收益。反对的人说我们人多地少，搞农场就是少数人受益，多数人失地。我就问一句，现在城市打工机会越来越少，农民没了土地，没了收入来源，谁来保障他们的生活？国外地多人少的模式真的能照搬吗？显然不能。我国人均耕地仅 1.38亩，远低于全球平均水平。盲目复制欧美大农场模式，只会加剧土地兼并与农民边缘化。家庭农场的出路在于适度规模与本土化服务，依托合作社、农技站和像神农农资大卖场这样的实体平台，提供种子、植保、农机全链条支持，让小农户以联合体形式升级为有技术、有保障、有市场的现代经营主体。唯有扎根土地，尊重规律，激活主体，才能让家庭农场从概念走向现实。